老师，我老公天天打呼很严重，我都想跟他分房睡了。哦，各位老公，如果你没有把这件事情搞定，小心天天睡客厅。不过有一点呢，很轻松可以改变，你可以试试看，或许会好很多。请你坐着量身高的时候呢，检查一下你的舌头跟下巴的位置，把头往后仰。你会发现你的舌头会塌陷，有没有？而且你的下排牙齿会往后退。当你回到中间的时候，再微微往前低头一点点。你会发现你舌头比较能够舌顶上颚，这时候呼吸的气流会比较好。所以在我们睡觉的时候，就很重要的是你额头跟下巴的位置，能不能额头高于下巴5度？像这样的角度呢，会避免嘴巴打开的呼吸，但是千万不要睡得太高，变成这个姿势咯。除此之外呢，颈椎的生理曲线在睡觉的时候，如果能够被支撑，比较能够维持口腔内适当的张力。所以好的枕头应该要有一个适当的支撑板，而且可以调整它的支撑角度。点击下方知道更多蝴蝶升降枕的秘密。